女儿意英雄痴，吐尽恩义情深几许。这首歌大家应该耳熟能详，不过你们又记不记得是哪个唱的呢？退出乐坛26年，一代歌神关正杰钟铺头，不记得不出奇，事关他1988年退出乐坛兼移民美国后就一直没有蒲过头了。现年65岁的一代歌神关正杰，在70-80年代凭着一身正气和红口声线风魔漫天少女，想当年他只只歌都 hit 爆，唱片还卖到满堂红。但好可惜，他在1988年就退出乐坛，和太太移居西雅图，从此一去不返。就算乐坛教父顾家辉亲自出马请他出山，都不得要领。不过我最期待的画面出现了，为人低调的歌神近日就被网民发现在唐人街一间餐厅吃饭，隐世多年，只见歌神头发已经白晒，不过依然精神爽利，期待你早日重返舞台啊。